这种病的流行。禽流感，我也得过一次禽流感，在那个是1904年的时候，刚好我在香港、澳门那边工作，刚好那边哦到处是禽流感。我有一天我突然间头有点疼，然后呢就咽喉也有点疼，感觉自己有一点点发热。会不会又中我自己中招了呢？我20多年给病人看病，我从来不戴口罩，因为我自信我的免疫力够强。那一天我中招了，医生一看，一化验一验血，隔离一个礼拜，你得禽流感了。我说妈呀，我也会得啊。这个禽流感是现在已经越来越多，那个流感的事情越来越多。那么很多医生呢会建议大家是打这个疫苗，是吧？有用吗？越变越强。为什么会越变越强？因为我们人类用抗生素用的越来越多，迫使这些细菌，你今天你用一种药物把80%、99%的病毒细菌干掉了，剩下1%它适应了这种，就适应了那种消炎药了，适应了那种抗生素了，然后这个1%的病毒那细菌它自我繁殖，嘣出来的时候，出来的细菌已经对这种已经用过的抗生素已经有免疫力了，它已经不怕它了。所以医生又发明一种新的抗生素，又把这新出来的病毒又99%的都杀掉了，剩下1%它能够适应两种的抗生素了。这样下去，不断，几代以后，这些抗生素基本上对新出来的病毒就已经没效，因为它已经有耐药性。所以我们说病毒越来越强，包括现在艾滋病，以前艾滋病只是动物之间传递，现在呢到了人身上越来越厉害。为什么现在的艾滋病都是用我们说是对抗疗法，用各种东西，还有什么听说过鸡尾酒疗法吗？那个对于艾滋病的所有的抗生素消炎药一起堆在一起给那个病人吃，吃到他身体里那个病人身体里面什么病毒细菌都要杀掉，但实际上呢有没有效果呢？没有，病人还是会死掉。 OK， 所以这种呢是我们人类自己把它给变出来的，但是呢有一些时候呢这些全部都是人类搞出来的事情啊。有这边马来西亚有没有很多女生去打那种预防宫颈癌的药？那种 HPV 是吧？那种疫苗，有很多朋友就那病人问我需不需要打，我就跟他说不要打。这种病毒是跟人类共存了上千万年，有人类的时候，女性的身体里面就有这种病毒，这种病毒是一种寄生的共存的东西，只是以前的人他的饮食习惯健康状况比较营养比较均衡，没有那么多垃圾食物吃进去的时候，人体里面的酸碱平衡啊，各方面里面的益生菌啊，能够导致我们人体里面有足够的免疫力去抵抗这种 HPV， 然后让它处于一种平衡状态，这种东西不会出来把人怎么的。但是现在的人呢，现在的医生就希望啊，我就把这种菌灭了，结果呢就会培养出不断的这样灭一下，用到最后自己给自己的身体培养出一种超级病毒，到时候任何药物都处理不了。宫颈癌用这种方法现在还可以去处理一些，就避免一些宫颈癌，但是只要这个病毒变种了，之前打的疫苗就全部没效。包括感冒一样，流行所有这些感冒的病毒不断的在变，所以到目前为止跟大家说，医学界还没有一种真正的药物可以把病毒，特别是比如说感冒各种各样的病毒能够彻底杀掉的，没有。所以很多时候当我们身体去出现各种各样的病症的时候，我们去奢求医生去帮我们去打针吃药，
能够让病好的快一点，我说病人求快，要快一点好不好？好，但实际上有效吗？没效，只是帮你把感觉改一下，我鼻涕多了，感冒，我打一针或者吃点药下去，把鼻涕给收进去了，哎，我感觉鼻涕不流了，然后感觉好一点啊，打喷嚏，吃一些药，把那个喷嚏给控制住了，哎，感觉到舒服一点。但实际上病毒在我们身体里面还是在团团转，一点都没少过。OK， 医生呢？求战前那个我不知道马来西亚怎么样，现在在国内的医生啊，有中央要呼吁你们要尊重医生啊，为什么？因为医生都已经被人打了，因为只是为了赚钱，小病就把它放大来治。现在说医生已经是。已经是不是一种高尚的职业，一种随时被人打的职业。我马来西亚应该没有这种事情吧？因为国家与国家不一样，这个医疗制度不一样，所以就我在国外的时候没有这种事情的。国外的医生只是给你看病，看完病以后开了药，你自己的药拿出去，药房自己去抓，就不会由医生开了药，由医院给你开药的，没有的。在中国呢，现在还是医院给你开药，所以呢，给你看病很少钱，给你抓药的时候很多的钱。你会看病的时候感觉很好，哎呀，这么点钱就看到病了，等于抓药的时候你的眼珠子就掉下来了，是这样的情况啊。过分依赖药物，各种的抗生素的使用非常多，刚才已经说过啊。那么美国2018年呢，这个美国癌症协会里面统计出来，美国每3分钟就有一个癌症的病患者，男性的就是这几种癌症为主，女性呢就是乳腺癌啊、肺癌这些为主。中国也跑不了哪，我马来西亚我在网上我查不到马来西亚的那个癌症的发病率是多少，因为我在网上查不到这方面的资料，我是拿了中国的一些资料来跟大家说。平均每分钟就有8.3个人，好夸张哦！2.5个人死于癌症，癌症的发病率是世界第一的。所有这些癌症，在统计下来都是消化系统的癌症，就是我们的消化道从嘴巴开始一直到肛门这一条的消化道是主要生癌症的地方，所以我们要做免疫系统的提升，非常重要的就是考虑一个。消化系统的问题，到目前为止没有一种药物能抗病毒。OK， 还有所有的肿瘤都是西医的方法，都是治标不治本。大家要了解一样事情，所有的肿瘤，特别是癌症啊，这很多都是从基因的层面出现的。你我他在座的每一位朋友。我们身上都带着癌症或者是肿瘤的基因，就是我们身上带着这种种子。我们平时在家里要种一棵植物，放下一个种子，是不是要浇水？要不然是不是阳光？有阳光、雨露各方面的条件符合，这个种子发芽了，这植物是不是长出来？但是如果这个种子在我们身体里面呢，也是不是需要一种环境？才能导致这个癌症的种子发出来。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种下一个种子，冒芽了，突然间有一天走过来一个小狗，啪一下撒泡尿，把那个树苗给淹死了，那种子是不是长不出来？我们人体里面同样情况就是，如果癌症的种子发芽了，有这个环境了，免疫系统够强，一长出来啪一下把这个刚生出来的肿瘤的细胞给灭掉了，肿瘤长不出来。长不出来，所以这种情况就是癌症的种子。现在的医学只会把长出来的肿瘤割掉，通过化疗、放疗各种方法把那个长出来的那个肿瘤割掉，但是从来没有一家医院或者是一个什么医疗机构去改变人体的癌症，就是生长肿瘤的这种环境，它不会去帮你改变。所以当你割掉一个肿瘤以后，你会发现3-5年以后，因为环境没有变啊，你的人体的基因还是这个基因啊，种子还在啊，到时候人又长出来了。但是在长出来的过程当中，因为你之前很多病人他是做了化疗，
做了电疗放疗以后，整个人体的内环境已经比之前的更加恶劣，对不对？化疗打进去的全都是毒药，对不对？在这种情况底下，那个癌症再长出来的时候，因为它的环境实在对于癌症来说，哎呀太好了，我赶紧长吧。这个时候再复发的癌症就基本上没得救，因为它长得太快了，对吧？因为这个环境对于癌症细胞来说太好了嘛，是吧？所以这种情况底下，现代的医学根本没办法去对付这些癌症的问题。所以呢，什么才是刚才说的那么多的病痛？我们什么样的方法才是我们人体的健康的救星呢？免疫系统，免疫系统是我们最好的一个救星。艾滋病，有一些人活得5年10年没问题。我在国内接触很多大医院的那些教授，那些大师级的医生，他这边在跟你说化疗。有肿瘤化疗开刀手术，然后他自己得了癌症的时候什么都不做，那病人死掉了他还好好的。我的一个老师是我的一个恩师，他是烟不离手的，他抽烟抽得好厉害。哎，他总是跟我说一个问题哦，我们读书的时候，我叫老师不要抽那么多烟了，好呛鼻的。没事，然后我们再大一点的去他家玩的时候，我说老师不抽烟了，很容易长肺癌。没事，你看到了，我现在都70了，我没有，我抽了这么多年烟没有啊？因为他身上可能没有这个种子，然后他老婆长了肺癌，他的烟把老婆给熏出肺癌了。好了，长出肺癌以后。他坚决不让他老婆去做化疗。同一期的病人，他跟他老婆同一，就是我师母啊，同一期的病人，其他的都死掉了。师母因为没有做化疗，到现在还活得好好的，晚期哦。就在我面前的一个人，没有做化疗，活得好好的。好了，到我老师真的抽烟抽出癌症了，肺癌了，他自己也不做化疗。把烟戒了，把生活改了，现在还活着，好好的。所以各位，相信奇迹，这个奇迹在我们身体里面。很多伊波拉病毒听说过吗？也是有一些人是死不了的，因为他免疫系统够强。OK， 免疫系统是我们身体里面的国防系统，24小时帮助我们的人哈。这边呢，我们大家看一下这个免疫系统的组成，从上面扁桃体。到淋巴、胸腺 ，OK， 到脾脏，整全身黄色一条条，这就是我们的人体的淋巴系统。淋巴系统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呢？从血管那边出来，然后它是会收集我们身体里面所有新陈代谢产生的废物，都会慢慢的渗透到淋巴管里面，然后通过肌肉的运动、肌肉的收缩，把这些淋巴液重新推到心脏。回到我们的循环系统，所以我们经常说淋巴系统是我们人体的下水道。大家一个建筑物里面下水道堵了会怎么样？就会爆，对不对？很多问题就出来，到处都是臭臭的哦。如果我们的身体的淋巴系统如果堵塞了，就很大问题。在这个过程当中，大家首先看一下扁桃体。很多时候一不舒服，是不是首先很多时候会喉咙痛啊？对。喉咙痛是什么意思啊？喉咙痛就是说你的身体有外敌侵入，有病毒细菌要攻击你的身体了。你的免疫系统的第一个前哨阵地，扁桃体开始打仗。一打仗的时候，它就会发炎，就会肿痛。这个时间你要做什么？你要提高免疫力呢，还是要那个扁桃体说不要打仗，不要打仗，乖乖的回家吧？你要选择哪一样？是不是要打？因为你要打的时候才可以把外敌顶在外面。如果让那些病毒细菌长驱直入到我们身体里面，是不是大病就会出现？所以免疫系统呢，这一战是非常关键的前哨战。现在有一些医院对一些小朋友啊，经常扁桃体发炎的那些小朋友。他们采取一种非常
令我不解的手术，就是看到这个小孩子总是发烧，总是发烧，啊、算了，别让他发烧了，把本章给切掉算了。有啊，有，你看到这种手术吗？这种是最不好的，因为他把人的那个免疫系统的最前哨的阵地给撤掉了，人就免疫系统就大打折扣，所以不要去做这种处理，反而呢要提高免疫力哦。免疫系统呢，它的防御方式有两种，整个身体只要外敌进入以后，身体就会做出一种反应去消灭这些入侵者，病毒、细菌或者是异物，它就会去攻击它。这个时候呢，它包括两种，一种是针对性的，针对性是什么呢？感冒病毒那个 H1N1 好、哦，身体里面呢就会知道这是一种病毒，我们人体里面我有这种相应的抗体的话，一进入来我们就知道，哎，这个是病毒有害的，立马就派我们的免疫细胞去把它给干掉，这是针对性的。另外一种呢，非针对性的就不管它了，只要不是我们身体的东西全灭掉，这就是非针对性的。OK， 通常是用当人体出现这种非针对性的时候，就会出现发烧，就全身性的都在打仗，所有的不好的东西都会干掉，这个时候人会发烧。淋巴组织包括的系统，包括那个淋巴液啊、淋巴结啊、淋巴球啊，一系列的这些淋巴里面的各种各样的细胞系统，就是会把人体里面进入的细菌病毒全部灭掉。这是一个巨噬细胞，一条一条的是一个大肠杆菌，当它进入到这个大肠杆菌进入到血液里面的时候呢，血液里面的那个巨噬细胞和白细胞呢就会把这些抓进来吃掉。它是怎么吃掉呢？它抓过来以后，它会分泌一些酵素，这些酵素就会把这些病毒啊给溶解掉，把它分解掉，然后吸收掉，这就是一种消灭的方式。这里大家看一下啊、哦，这张图就是一个巨噬细胞，这一条条是什么东西呢？我们叫就尾足或者是甲的腿，那细胞没有腿的嘛，但是在身体里面它会。当发现有外敌的时候，它会长出一些东西来，伸出去，然后把那些东西给抓过来。你看，这个巨噬细胞就把一个侵入人体的异物，就因为甲族啊，就把它给抓过来了。抓到一靠近身体以后，它就会分泌酵素出来，就把这个病毒给化了、分解了。那些外敌就会干掉了吧？这简不简单呢、啊？非常简单，身体里面，我们身体里面就一身都是那种国防军，所以如果只是把这些国防军培养的强大了，我们身体是没命的。OK， 里面呢分那些巨噬细胞，还有各种各样的免疫细胞呢分很多种，所以呢大家有兴趣的话买一本书或者上网查一些资料，因为这些资料比较枯燥的啊，大家可以看颗粒细胞啊、单核细胞啊。还有淋巴球啊、 T 细胞啊，这一系列的东西都是我们免疫系统里面的一部分。再往下看啊，那个 T 细胞它又包括那个辅助细胞、抑制细胞、杀手细胞、毒细胞、记忆细胞，一系列的工作，它就好像一支军队。马来西亚 有很强大的军队对吧？军队是不是有海军、陆军、空军对不对？陆军里面还有侦察兵对不对？还有导弹，还有那个各种各样的分工的部队对不对？身体里面一模一样，侦察兵就是这种辅助细胞。 OK， 这就是特种部队。 OK， 这个呢毒性细胞也是特种部队，记忆细胞呢就是大那个部队里面的文书系统，就把哪一个是敌人全部都记录得很好的，谁一进来他就知道了。所以我们的身体很多时候有某一些病毒只要侵入人体一次，人体就终生免疫对不对？因为身体里面有这种记忆细胞，进入一次它就记住了，以后再进来马上就灭掉它，它人就不会重复得一种病。这种是我们的 T 细胞，这里有一些图表，这样大家看起来会形象一点细胞防御大战，当
身体里面有外敌进入了，这个时候呢，作为侦察部队或者是警察部队会怎么样？吹哨子，外敌来了。然后这是第一天，外敌来的时候，他会马上的吹哨子通知，通紧急动员。OK， 吹盖。OK， 好，第一天这个时候呢，外敌刚刚进入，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在外围的那个边防部队啊，警察，就是主力部队没有到之前，就已经冲上前去什么，去先干了，把那些敌人干掉。但是他，你看他干得很辛苦，对不对？因为他敌打不过那些强大的敌人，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呢，杀敌一千，自损八百，那自己也死了不少。OK， 但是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有一个受伤的士兵会把那些敌人的残骸啊拿回去给到总部，总部呢就进行去解剖去化验是吧？辨认一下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敌人呢？他有什么弱点呢？好，全部分析下来以后，就找到敌人的弱点了，然后就全世界在整个身体里面就发布一个动员令啊，我们身体进入一种这样的。外敌他的身体有什么特征，有什么弱点，全部发出去，很多 warning 出去以后，身体呢就开始里面的杀手细胞 killing cells， 他就会走出来，只要看到这个外敌，他就知道他的弱点在哪里，一刀割下去砍掉，哎，那个外敌就会被他杀死了。同一个时间，这个杀手细胞只是我们的特种部队，他只能打小仗，不能打大仗。打大仗是什么时候呢？就是身体里面的细胞啊，那个免疫系统就制造出大量的抗体，导弹机关枪全出来了。这个时候呢，它打出来那个 Y 型是什么东西？抗体。抗体是一种标志，就是对于那个病毒的一种标志性的东西。这个东西呢，会根据那个 warning 到处去找，找到这个是，哎，这个是病毒，这是坏分子，咔一下，在他身上贴一个标签。插一个标志，好了，这个标志一插，就是说所有的病毒细菌都会标明出来了，敌我分明，好不好打仗？好，这个时候呢，我们身体经这个标志一出来，身体整个的免疫系统就会根据这个标志，全身在我们身体里面去搜寻这些坏分子，然后全部把它给灭掉。打到了第十四天的时候，基本上呢已经是战争的结尾了，战争快要结束了。OK， 所以我们人体，基本上一个免疫的周期就是从感染到康复。如果一个人的免疫系统够强的话，14天解决问题。如果大家有那么那个 lucky 去感受一下感冒，不要吃药，只吃一些让你的身体有非常强的提高免疫力的，比如维 C 啊、蜂胶啊、大蒜呐、啊、这些。吃这些东西提高免疫力的东西，你不用吃任何那个西医给你的下药，14天一定会好。如果更强一点的话，一个礼拜都可以解决问题，就看你。因为我自己呢，就这么多年里面，20多年，偶尔会有一些小感冒，每一次大概一个礼拜解决问题，不会超过这个时间的。有时候甚至更夸张，前年吧，一年我都没感冒过。怎么办？到了冬天我就把自己冷到自己感冒，让我的免疫系统调动一下，让它打一下仗，不打仗它就不知道仗是怎么打的。所以这中国人说的小病是什么？小病是福，就是让我的免疫系统得到一个锻炼，到这个时候打完仗了回家休息吧，回归正常。这就是我们身体里面的免疫系统。 OK，如何提高这样的一个军队，我们体内的防御军队呢？就之前早了，就是第一堂课的时候跟大家讲的，三养，营养、保养、修养，这是一个唯一的选择，就是帮助我们身体去提高免疫力的。OK， 那么这个植物留住又也必须去遵循的，在这边呢特别讲一个东西，就是晚上的时间，这边啊，特别提一样东西，就是我们提倡3点钟以后就少吃东西了。大家知不知道呢？我们人体的免疫系统的主要
的免疫系统集中在什么地方？肠胃。谁说的？你说的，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很清晰的，肠胃。60%的免疫系统是集中在我们的从嘴巴一直到肛门这个样一个消化系统里面。为什么？因为我们的手部有皮肤，对不对？外敌不可能经常通过我们的皮肤进入到我们的肠脏、那个内脏，对不对？只有我们的嘴巴，所以经常我们说病从口入。经常吃东西的时候，各种各样的有害的、无害的、有益的、无益的，全部都从这里进去。所以呢，我们的免疫系统、我们的国防军会经常集中在整个肠道那边去整个带弹准备打仗。所以这一个时间，如果我们的肠道整天用来消化食物，不断的消化食物，它还有精力去消灭这些坏分子吗？没有。所以呢，我们自己，我们每一天，我们工作8个小时以后，我们会去休息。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让我们自己的肠道也找一个时间去休息一下呢？大家想一想，如果我们吃3顿，早上吃了，午餐吃了，晚上吃了，再加一个宵夜，肠道里面24小时都满满的堵着东西，它有机会去那个免疫系统，还有机会去修补我们身体里面其他的问题吗？没有，60%、70%、80%都集中在这边，整天在工作，他根本没有时间去修复身体里面的问题。所以我们经常提倡就是3点钟以后要轻食小吃，不要吃太多的东西。如果实在是饿，吃一点点勉强的顶得住，饿就可以了，不要吃得太饱。现在马来西亚也好，中国大陆也好，香港、澳门那边，我接触到的所有的医院里面所有的病患者，包括各种心脑血管疾病、癌症、肿瘤啊、糖尿这些，几乎无一例外，所有这些病患者都是晚餐的丰盛者。所以我们经常说，晚餐是用你的牙齿在自己刨你的坟墓。你吃晚上吃的越多，死的越快。癌症，这个癌症怎么写的？癌症怎么写？什么意思？说文解字哦。亲口是，嘴巴太多，吃的太多，吃的像山那么多，吃的太多垃圾到身体里面就变成癌症，癌症是吃出来的。所以希望大家呢去尽可能的，我跟大家今天分享这个养生的一些小的心得，最主要在免疫系统这一块，希望大家一定要注重晚餐的控制。如果你刚开始的时候你不习惯晚餐吃那么少，你可以慢慢减。不单自己减，如果你要为了你的家人着想，你要全家人一起慢慢减。那么很多人就说，哎呀，我们一天工作了一天，只有晚上那一顿才全家人聚在一起吃一顿很丰盛的晚餐，这是一种家庭之乐，对不对？你可以把这种家庭之乐放在早上的早餐啊，早餐也是一家人，对不对？一样的嘛，你把早餐吃好了，一样可以家庭之乐，也同一个时间你会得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身体的调理。早餐吃好了以后，你的午餐稍微吃饱一点，然后到了晚上那顿，因为你午餐吃得很饱了，晚餐你会怎么样？晚餐你就会不自觉的就会少吃一点，对不对？好了，晚上吃少了一点点，就会你的有时间，因为晚上吃得很饱的时候，吃晚饭你能运动吗？不能运动，对不对？所以如果你晚上吃得很少，好，很快你就消化掉，这个时候7点到9点你就有时间和家人一起去锻炼身体，对不对？锻炼完了洗个澡，锻炼完的时候人会不会很累？累哦。好，这个时候洗完澡又累，刚好10点钟，你就会甜美的睡上一觉。睡上很好的一觉的时候，第二天早上起来
神不神经？非常精神，是吧？所以大家想一想，只要你把这个生活，那个人体的生活中，稍微跟着我们自己的那个人体自然的那种规律稍微调整一下，你会发现你的整个的身体、整个家庭都会进入一种良性的循环。大家要不要试一下？不妨试一下，还要带着你的伙伴一起去试，因为很多人都不懂得这个事情。如果你今天做了永恒，懂得这个方法，然后让你的自己的一家人都很健康，你的身边的伙伴见到你这样做，他跟着做也会很健康。身边的朋友看到你们这一群人都是那么健康，他专不专佛法？这也是一种推荐嘛，对不对？对。而且这个呢，其实我们希望大家呢，不单要做佛法，还要学会一些养生的东西。运动刚才说了，一定要不要早上不要去做太多的运动 ，OK？生活习惯对免疫系统的一个影响，刚才说了，人体60%的免疫系统都集中在我们的肠胃，也要让它有一个休息的时间。晚上吃少了，晚上肠胃就很容易排空，排空以后，免疫系统呢就不需要再集中在我们的肠道的周围，它可以离开肠胃，所有的白细胞、T 细胞，它可以离开这个区域，跑到我们身上各个地方。哪里有肿瘤，它就把它给灭掉；哪里有细菌侵入，它就把它给灭掉；哪里的细胞发生变异，它就把它给灭掉。人体是不是就病痛就少很多？就这么简单，就是晚上那一顿，简不简单？修养，之前已经讲了一下，这里特别提一样东西，就是胸腺。大家有没有试过很生气的时候，胸口会痛？哎呀，生气，气得我胸痛啊！有没有这种电影里面经常有啊？林黛玉一生气的时候怎么样？为什么会胸痛？这个胸口这块骨头这个地方为什么会痛？这里有一个胸腺，是我们人体的免疫系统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器官。这个地方只要强烈的生气，它会自我分解，这块胸腺会自我分解，这个时候就会感觉到痛了。但是当一个人很开心的时候，哎，这个胸腺不单不会自我分解，还会分泌出一种激素，这种激素会导致全身的免疫细胞得到一个加强。所以呢，这是国际上研究出来的，一个人为什么开心的时候身体会好，这就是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一个胸腺。当一个人开心的时候，人的整个免疫系统都会提高，一提高百病不侵，对吧？所以呢，希望大家经常的去开心的笑一笑，好不好？好不好？好。OK， 当我们三通处理营养，这个都刚才都讲过了，要达到一个营养的水平。因为大家要注意一样事情，免疫系统的大军，一些什么细胞什么细胞的，它是一个工作细胞，人体里面的帮我们人体打工的。要打工的话，你要不要给它支工资啊？要。它打仗的时候，你要不要提供弹药给它？要。它打伤的时候，你要不要帮它修理伤口？这些免疫系统就是一支军队，我们要给它提供军饷，要给它提供粮食，要给它提供弹药。这些粮食、军饷、弹药都是什么东西？营养。如果有一天我们的免疫系统得不到这么充足的营养的话，它会怎么样？罢工、霸占、投降，对不对？有听说过那个红斑狼疮吗？红斑狼疮是怎么引起的？红斑狼疮是一种什么样的病症？一撇一撇红色，对吧？红斑狼疮到晚期的时候，整个内脏都会烂掉，知道吧？很恐怖的。为什么会？是不是病毒侵入？不是，是我们免疫系统自己打自己。那些 T 细胞啊，那杀手细胞，这个时候不去打外敌，打自己了，打自己的老板了。这个时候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你没有出粮啊，他说对，你没给他粮饷，你没给他弹药，他就造反了呗，对不对？我
我在香港那边以前有一位女士，红斑狼疮，她进福尔法的时候，她是她男朋友跟她爸爸是一边一个人就搀护着她的胳膊，这样吊着她进福尔法的。她红斑狼疮，中西医都用遍了，然后到了香港公司，我们的上线就给她喝大量的芦荟汁，给她吃保健品。两年以后，她的孩子就出生了。现在孩子就已经很大了。我在我自己亲手经历的一个病例，就是在广东的韶关市，一个16岁的小女孩，红斑狼疮，医生说没救，我就给她寄过去一箱的芦荟汁，她就喝了一箱，整个的这个病的指数全部下降。医生觉得很奇怪，怎么会突然间会一个要判死刑的一种病，突然间会怎么那个指数全部下降？后来陆陆续续的喝一些芦荟汁，到现在已经完全好了。还有一个病例，就是我也是我亲手经历的，在中山的一个9岁大的一个，也是一个小女孩，她得了一种叫重症肌无力，听说过吗？她的全身的肌肉会越来越软弱，动不起来。然后她见到我的时候，她还能走路。就是，但是山上楼梯都要扶着东西慢慢上，全身表面看起来没什么病，但是他身上是没什么力气的。什么原因？他就是他身体里面的一些问题。我就给他吃大量的矿物片，吃了以后不到一个月，重症肌无力没有了这个病。其实你如果懂得用我们的营养作为一种武器来对抗我们身体里面的各种毛病。只要学会这个东西是非常有效的，氧气和水，水就不用讲了哈，刚刚已经讲过。这边顺便说一样东西，就是江苏省，就是中国的江苏省，就2017年7月5号的时候出了一份报告，这份报告是对整个浙江省100岁老人1000多个100岁老人进行了调查。那么很多人都说长寿要吃什么滋补品呢？不是，这些老人呢都吃什么呢？首先在饮料方面，喝的都是白开水。很多人说喝茶长寿，这些老人家都不喝茶的，都喝水。水是人体最好的营养。我自己经手处理的所有的高血压、高血脂的病人，90%以上都是拼命喝茶的。因为他们测到这个问题，就检验血的时候说有自己有高血脂嘛，就以为喝茶排血脂嘛，结果呢水排出来脂肪还在。所以这个是很多这种病例，所以大家要养成喝白开水的习惯 ，OK？ 还有呢，就他们的饮食习惯调查回来说，都是喝粥、喝杂粮、喝粥油，就是粗粮为主。常吃那个凉拌菜、生鲜的蔬菜水果，蛋白质呢以蛋类、豆类为主，就肉类他们很少吃，肉类很少吃。昨天在新加坡就分享一个跟一个搭档在这不是那个活跃的伙伴，就说这个事情，说关于身体的时候，他也是吃素的。吃饭的时候我就提到一个问题，大家可以想一下啊。在我们这个地球上最强壮的动物是什么动物啊？大象，还有呢？马、牛、河马、犀牛。大家可以想象出来的很多很大块头的很壮的动物都是吃素的，是不是？老虎强壮吗？很强壮，对吧？狮子强壮吗？很强壮，很短命的，知道吗？20年命，大象100多岁可以活，马可以活70-80年，我们家里养的小狗小猫10-20年，都是吃肉的很短命，吃素的很长命，而且就是那个体力非常强。马的体力大家都知道可以跑很远，是不是？全程吃素。所以对于我们人体来说，虽然我们的消化结构跟牛啊马啊不一样，但是我们可以通过一些合理的搭配，加上有福尔法的产品，特别是芦荟汁，我们吃素，
完全是可以满足我们人体的营养的需求。吃肉往往只是为了补充一些蛋白质，那么蛋白质除了芦荟汁里面很丰富的氨基酸以外，还可以我们通过，如果真的觉得自己不够，喝点酸奶行不行，吃点鸡蛋行不行，这些你都可以得到相当的蛋白质，或者是吃豆类也可以。肉食对于我来说，现在我是可有可无，所以可以选择的话我都不吃肉，因为我觉得没用。而且呢，大家之前我都讲过，现在的肉食它的整个制氧过程，它的整个生长过程是非常恐怖的，所以呢能少吃就少吃，好不好？三农一林你也讲过了，我们要提高免疫系统，要就要让我们的军队，我们的身体里面的免疫军队得到粮饷，得到弹药，这些就是营养，这些营养必须通过三通一平，让我们身体能够得到很充足的一个支持。 OK， 这里呢有一句话，以前很多人会说一句话，就是人老腿先老，听说过吗？在于我看来，人老肠先老。为啥？你都没有食物吸收不到，肠道都出问题，你的腿部能够得到营养吗？你的肠道先坏了，得不到营养给腿部的肌肉，腿部呢全身去调动营养，调动能量去给肌肉，让你能走路，但是当再也调动不了，腿再也走动不了的时候，你才觉得哎呀腿老了。但是实际上在腿老之前相当长的时间，你的肠道已经出问题。所以我在搬家做养生的过程当中，发现很多的老人家他们要出状况了，要病了，之前肯定肠胃出问题。所以我现在很习惯的，有谁问我要让我给他提供建议资讯的时候，我第一句话就问他大便拉得怎么样。我有一个病人在我们餐厅那边的一个病人，他经常被拿手机给我看，看什么？看便便。不是他的便便，他女儿的便便。他的女儿才2岁，整整一年的时间他的体重一斤都没长过，一年不长一斤肉。然后实际上他孩子会吃很多东西，但是就是不长肉。问我什么回事，我说肠胃怎么样？有啊。真的吗？哦，不知道。不，因为他孩子不是他带，是他妈妈带。回去给孩子那个问一下那个便便怎么样，结果第二天拍过来是什么？一颗一颗的羊子蛋。那个便便都是一个死球一个死球，一个一个一个小球一洗，就根本那个小孩子是2-3天才一次大号，说妈妈他不知道。说我现在经常就他来我们这边吃饭的时候，我就不管他吃不吃东西了，孩子的便便怎么样，就问他这个问题。结果呢，经过大概半年吧，用佛法的产品，用益生菌几样东西帮他调理，现在孩子的大便呢已经慢慢变成黄色了，现在吃东西也多了。所以肠胃的入手去调理人体的免疫系统，调理身体里面的各种疾病是非常有效的。提高免疫力的食物包括新鲜蔬菜当中的各种维他命的植物营养素，益生菌、天然蜂胶，这些呢都是给我们提高免疫力的一些食物，包括维 C 啊，植物营养素哦。这边呢提一样的东西，日常使用的维 C 60-100毫克，我们永恒公司的维 C 是多少毫克一粒？哦，好清楚啊，你们给你们一个掌声好不好？一问就知道60。但是一天我们人体的血液里面的维 C 它是必须是走直线的还是这样的？上下。OK， 因为我们吃进去吸收消化，永恒的维 C 还好了，它是缓释的，对不对？慢慢释放出来，它的曲线是这样慢慢走慢慢下。 OK，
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吃足够的平衡的一个数量，早晚吃，还有平时要增加一些水果，这样呢就让它略略的高于100毫克，这样平均的在我们的血液里面，这样我们身体的维 C 呢就能够保持一个足够的量。但是这个仅限于在平时，当比如说出现感冒出现问题的时候，我们怎么吃？有没有试过感冒的时候用1天到2天的时间，或者是刚刚感冒刚出来的时候用2天的时间用维 C 把那感冒全压下去？有没有试过？你们怎么吃的？一天吃几个维 C 啊？20，差不多。为什么要吃那么多？因为维 C 帮助人体抗感冒这个机理在哪里呢？人体这个肾脏这边有一个叫什么肾上腺，肾上腺呢它会有一个功能，就是分泌一种东西叫干扰素。干扰素有什么作用？就是阻挡病毒的繁殖，就是病毒也是它也会做传销的，它一个传两个，两个传四个，四个传八个，八个十六个，这样它就不断的繁殖出来。有了干扰素，它就是一些坏分子把这个直销系统给打坏了，它把病毒阻碍它的繁殖，它一个就一个，不让它繁殖。干扰素就是这个功能。那么用什么样的量的维 C 可以帮刺激到我们的肾上腺产生足够的干扰素呢？每天要打血液里面从60到100毫克的平均量上升到3000到4000毫克，就3到4克。那大家算一算，大家都懂数学，怎么吃？每半个小时吃几颗，每半个小时吃几颗，每半个小时吃几颗，从早到晚一直这样吃，真的吃完以后第二天你的感冒没有了。这是非常快的一个方法。我用维 C 给我的那些客人做这种病的调查，通常他们都说太快了，从来没有，那感冒从来没有好的那么快的，就是1天2天好了，就是用维 C 来调一个治理疾病的问题。还有植物营养素，永恒公司的含有植物营养素的产品 有哪几种啊？栀子甘草是吧？还有那个石榴汁，这些呢都含有很丰富的植物营养素，青花素啊、虾青素啊，这些生物类黄酮，我们的维 C 里面也有这种东西。OK， 这些有什么作用？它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比如说维 C， 它在帮助我们身体提高免疫力的时候，它自己也会被破坏掉。如果我们身体里面有足够的那些维 P。一种植物营养素，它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它可以保护维 C， 它一边帮助我们人体提高免疫力，一边保护维 C， 让它不会被氧化掉，让维 C 在我们身体里面工作的时间更长一点。这样呢，让我们身体免疫力的提高的速度和强度会高很多。OK， 益生菌，你们没有是吧？没有。还讲还是不讲？去新加坡买益生菌，我用这个产品给很多病人做调理身体也是非常的快。通常一个我们针对小孩子的最明显，有一个我们店周围有一些小孩子发高烧过来找我，怎么办？我说马上，因为婴儿几个月大的那种婴儿，他是吃不了我们的益生菌。大家知道永恒益生菌是一颗一颗的，几个月大的婴儿没办法吃到我们这个益生菌的。然后我就叫他去药房买那些粉剂的益生菌，然后买回来怎么处理？那个盒子上写的是1天3包的，我就告诉他1天10包。哇，这么多能不能吃？我说放心，一个婴儿刚出生24小时的时候，整个肠道都是益生菌。当一个 BB 他身体里面充满了益生菌的时候， BB 不会病的。半岁之前的 BB 不会病的，大家知道吧？为什么？因为他的肠道里面的益生菌非常多。那这益生菌怎么来？因为他喂妈妈的奶，
慢慢的奶里面有很多的益生菌的这种那种叫益生元，这种东西会刺激 BB 的益生体内的益生菌大量繁殖，所以当孩子断奶以后，他的益生元的来源没有了，所以孩子的体内的益生菌就会嘟嘟嘟下降，这个时候孩子就开始病了。所以如果想孩子不要病那么多病，一定要保持足够的益生菌给孩子。所以当那些孩子来到我这边看病的时候，他一发烧了，我说第一件事，他发烧先用冰袋把头给包住，用冰块啊，或者是冰袋，药房里面这边应该也有人卖的，把头部保住，防止发烧烧坏大脑。然后第二件事就通大便，三通一平嘛，立马是十个孩子，十个发烧是扁桃体发炎。扁桃体为什么会发炎？因为肠道里面垃圾多，往上反，拉不出去嘛，毒素往上反，刺激这个扁桃体，扁桃体一发炎，孩子就发烧。所以呢，保住大脑以后，第二件事就是排大便，用有芦荟汁的用芦荟汁，没有芦荟汁的喝各种水果汁，甚至用酵素把它吃下去，吃下去，只要孩子的便便一排出来，就看着他的那个烧啊温度立马就下降，把它下降以后，大量的益生菌跟着进来，益生菌下去调补他身体里面的益生菌的含量，益生菌立马就把那些剩余的病毒啊细菌啊全部灭掉，这个时候孩子就康复了。通常这种发烧啊那种病啊来我这边治的孩子没有一个超过三天的，第一天回家，第二天就当天或者就已经清肠，或者第二天就把肠道里面的垃圾排出来，排出来以后第二天就已经开始给他吃大量的益生菌，益生菌一下去第三天就上学去了，或者是康复了，没有这个问题了。所以这个益生菌是治疗这种疾病非常好的。另外有一个病人，他的那个肠道很奇特，十几年中西医都没办法搞定。他是什么呢？他是一种叫肠道应激综合症，打打篮球只要一刺激到他的肠道，他就立马跑厕所，而且是忍不住的那种，要飙出来的那种，然后他跑到厕所拼命的拉，拉完以后他就没事了。每一天当中都经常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十几年益生菌帮他搞定，吃了两盒我们永恒的益生菌，所有的那个问题就解决了，再也不会。然后我就要他还得要吃益生菌，怎么吃法？少量少量的吃，保持这样的一个量，保持一个维持的量，没有病。 OK， 蜂胶这边也有蜂胶吧，多吃一点蜂胶，能够杀灭300多种的细菌和微生物，包括各种各样的那个病原体啊、衣原体，这些都可以杀灭。OK， 所以经常我蜂胶我吃了20多年了，只要机会我都吃吃吃。感冒的时候吃了维 C， 我就吃点蜂胶，很快好。OK， 这就是感冒病毒感冒的时候的处理，就刚才已经讲了，清肠。OK。补充维 C， 补充益生菌，吃素，这个方式可以把让感冒好的非常的快。发烧的时候，刚才也讲了，就是非常的快就可以治疗完了。不要让孩子，特别是孩子发烧的时候老往医院跑，医院只会给他打消炎药，消炎药一下去，他的免疫系统就会崩溃。讲完了。我们谢谢呢，自己有对，这样其实现在我们有开放那个 Q&A sections， 有没有？好，所以你们可以请教一下我们的林俊杰经理哈，这样有谁有问题？倒相当不错的，只是时间会长一点，就是用佛法的芦荟汁、花粉、鸡子甘草、营养粉、芦荟汁这一堆的，大概用十几种产品的。我们用的一般是9天的时间，9天的时间不能吃任何的肉类，任何动物类的东西都不能吃，然后9天吃素，然后到了最后几天的2天的时候就用一种方法刺激他的肝脏大量的排放胆汁，这个时候呢就用这些胆汁就会把那些胆石啊全部冲刷出来，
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特殊的方法。好，可以。如果要更问更懂的话，可以。佛法的话，你可以有一个比较原始的方法，就是你先用 clean dye 清肠，清完肠以后，你敢的话就是喝橄榄油。其中我们的配方当中一个主要的东西就是橄榄油，这橄榄油不是喝一点哦，一大杯，晚上睡觉之前一大杯的那个清完肠以后，这天清完肠，当天晚上就这么大杯的橄榄油喝下去，因为大量的油进去以后会刺激肝脏分泌大量的胆汁，这个过程当中就可以把、这个、要多少毫升的 cc？这么多我知道了，大概是500毫升吧。500，很多的，500毫升，就差不多一斤，就是半公斤的。500毫升。After clean night 之后。After clean night。啊，要连续几天？要连续几天？喝那个。最后一天。最后一天，第九天的时候。第九天喝完这个油，第二天早上起来就有可能。就在便便里面，因为你 clean dye 的时候，要调整一下那个 clean dye 的最后一天，最后一天呢，你要再做一次清肠，把肠道里面所有的东西都排空，排得干干净净，肠道里面一点东西都没有，一点食物都没有。这个时候你再喝这个橄榄油下去，这个时候你排出来，在那个马桶里面放一个网，你再排出来的东西，你就可以看到有那些胆结石在上面。可以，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啊，说 clean night 的时候啊，因为我们知道，如果严重便秘者的话啊，他在跑 clean night 的时候，他可能没有办法可以完全的排那个大肠的毒素嘛，所以尤其是我们吃多，他们便秘很严重的话，如果多摄取纤维的话，他们的肚子会更胀。刚才有讲师有讲到，所以在 clean night 的时候，如果要更加的让他更有效排那个肠毒的话。是需要加那个益生菌吗？对，最好能够加上益生菌。一天可以吃几粒？五粒？不需要。不需要那么多。早晚各两粒就差不多，但是一定要空腹喝，空腹吃，空腹吃。在这边呢，我想跟大家讲一讲一个便秘的问题哦，大家不会觉得累吧？不会。这是我们的肠道，肠道。如果上面沾了很多宿便，把肠道顶住了，这个时候肠道的内腔是不是变小？这个时候这些我们叫宿便，这些宿便呢，用 clean dye 去清洁的时候呢，它一块一块掉下来，就会在肠道的前面这边掉下来，顺着肠道一直走，会堵着肠道的末端。这个时候呢，你第一次清肠的时候呢，往往可能会越吃肚子越胀，因为这些东西没排掉出不去啊。然后你要一直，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芦荟汁要加量，水要加量，而且呢可以去做一个按摩，就是用手啊用力的顺着大肠的方向去按摩它，顺时针按摩按摩按摩，拍打，用手去捶打，这样帮助你的肠道有一个蠕动，这些地方你通过你的手的颤动按摩，它会加速的掉下来，这样呢，你这严重便秘的这样清理会好一点。但是我要提出一个问题，习惯性便秘的大家知道吧？你帮他清完肠了，都搞得干干净净了，一不喝芦荟汁，他又便秘了，又堵住了，有这种问题碰到吗？为什么会这样？不是，有一些人他已经听你说话了，哎呀，我要喝芦荟汁 啊，我要吃很多蔬菜水果了。但是只要我芦荟汁的量喝不够，益生菌一少，他立马又便秘了。为什么？对，大肠懒惰症，他的肠道这些肌肉啊，长期被东西顶着，他的肠道的肌肉已经软弱无力。就好像我们的手，有些人摔断的时候以后打了一石膏，然后一个月以后拆掉石膏以后的手是没力的，对不对？这个时候你要经常锻炼这个手，才能够恢复手部肌肉的力量，对不对？我们肠道的肌肉它长时间，因为便秘的人通常
不会一天两天的，通常是十年二十年这样累积下来，他的肠道的肌肉已经长时间得不到锻炼的话，把他的那些阻碍那些垃圾清走以后，他的肌肉也是没力的，他会软绵绵的撇在那边。 OK， 这个时候需要什么呢？芦荟汁，要长时间，起码要两三个月甚至更长的时间，年龄越大喝芦荟汁的时间要越长，吃足够长的时间，芦荟汁里面的木质素会刺激他的肠道，一直刺激到他的肌肉不断蠕动，从小蠕动变成大蠕动，变到一定有足够的力量的话，这个时候才真正的治理好他的那个习惯性便秘的问题。哦，明白。那个量一天要多少呢？芦荟汁，芦荟的量，常蠕动，清肠的时候，我们以前清肠啊，就通常是一天一罐，一天一罐的量，因为这样的力度才够。但是如果有经济问题，或者是一些人的自己的接受的能力的问题，最少也要200毫升，200毫升一天。我没有跟大家讲过这个便便从嘴里吐出来这个事情。这种情况就是，如果有一些人肠道已经接近到梗阻，就是挡住出不来的时候，芦荟汁你一下就给他喝的太多的话，他的反应可能会很大，所以要避免这种情况的出现的话，有时候严重的便秘的反而要慢慢加进去。慢慢加进去，不要让他突然间出现这么大的反应，他再也不敢喝了，那就不是害了他吧，对不对？对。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就这样子先。好。我换是关于这个益菌的，因为我们最近本地的那个新闻报道有说，那个有专家研究这个益菌，他们吃多了会缓慢那个记忆力。为什么？脑雾，起雾的雾，就是说会影响他的，有这样子的报道，刚好电视有这个报道，所以问你提出这个疑问。脑雾就是什么东西？我就是那个头脑可能短时间会对那个记忆力会就是比较对记性没有这么好。这个我真还没有研究过。刚记性失忆过还有过。这个我还真的没有去研究过或者听说过。但是有一样东西要注意的，我们人体的大脑有一个自我保护的系统，很多时候我们吃下去的很多很多的各种各样的食物产生的各种的营养，不是每一样都能够上大脑的。大脑里面有一个东西叫脑血管屏障，这个东西会有选择的放行一些对脑部有用的东西进入身体里面，进入大脑里面。这个时候呢，基本上一些细菌也好，病毒也好，到了这个脑血管屏障的地方就会被挡住。所以益生菌，包括益生菌也好，各种病毒也好，很多时候绝大多数情况啊是进不了大脑的，因为有个脑血管屏障。如果一种病毒或者一种细菌攻破了这个脑血管屏障的话，这个人就脑膜炎，是立马就会发高烧的。脑非常的脆弱，只要有任何一点点的异物攻破了这个脑血管屏障，它就会发炎，就是脑膜炎啊，严重的疾病。所以益生菌本身，其实益生菌并不是一种我们人类的发明，不是，它是我们身体里面与生俱来的一种寄生菌，从妈妈身上就带过来，我祖先的祖先一直带过来到现在的，只不过到了现代，我们发现益生菌有那么好的作用，就把它培育多一点，希望它长得多一点。而这个多一点的情况呢，并也不是我们人类突然间发明出来的，在婴儿的时候已经是满身都是益生菌的，只是到了年纪大了以后，这个益生菌的量下降以后，那么想一想，全身整个肠道都是益生菌，比我们怎么吃都吃不到这个状态，婴儿不会脑雾啊，对不对？你看过一个婴儿是傻乎乎的定在那的吗？不会，婴儿就是很，我们说纯阳，一个纯阳之体，一个没有任何病痛的孩子，我们纯阳纯阴之体，
小女孩纯阴之体，小男孩纯阳之体，对不对？你不会看他有病的。这个时候益生菌是最多的，比我们吃进去的还要多。所以这个专家这句话我有点想不通他到底是不是这样的，这个值得大家去有机会去研究研究，好不好？好，来我们下一位。林老师，不好意思刚才打扰了哈。没事。就是我想继续再问，就是刚才的那个问题，我就是喝了差不多10罐这个内大了哈。那么就感觉到刚刚喝的时候就会有皮肤红斑，对对对，出疹子哈，对对对，痒不痒的？相当，啊，相当的痒，相当的痒哈。对对。那么这个问题呢，我应该要怎么去处理？还有要多久的时间？首先一样东西呢，就是我们皮肤为什么会出疹子？为什么会出一些红斑？其实人的皮肤是一个人体最大的一个排毒器官，除了大小二便以外，就是我们的皮肤。我们人体的皮肤有几百万个的毛细，那个毛孔，排汗、排毒、排脂肪，对吧？这个是人体一个很大的一个排毒器官。所以当我们出现红疹的时候，一个很明显的地方就是我们体内的血液里面有足够多的毒素，这个毒素大小二便没有足够的能力排它出来，它通过皮肤往外冒，就会出现红疹。这种情况你要问我多长时间能够排清楚，那个我可说不清楚，因为我不知道你体内的毒素有多少。而且呢，这边你在排，这边你还在天天饮食，天天也会吃进去，然后这个跟你的饮食有相当大的关系。每天你吃的什么东西，你的食物当中有没有含有一些令到我们身体出问题的一些物质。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刚才讲的一个肝脏的问题，这位先生提到的一个出疹子的问题，有一些比它更严重的是什么呢？过敏，吃了一些产品或者吃了一些鱼虾会过敏，对不对？这种情况多不多？我们经常看到。为什么会过敏？为什么会出疹子？吃不够。其实呢，这个跟我们的肝脏有相当大的关系。我们每一个食物吃进来以后都要需要肝脏去做处理嘛，同一个时间肝脏也会生产出几百种上千种的各种各样的酵素，这种酵素呢是用来做什么？进入我们的身体或者直接在肝脏里面去分解所有的不符合我们身体需要的东西，甚至毒素它会去分解。但是在我们的肝脏受损或者有肝胆结石或者是肝脏的运行不太顺畅的时候，它的酵素的生产量品种的那个生产量就会下降，这样一下降就会令到我们身体对各种进入身体的异物的分解能力出现障碍。这个时候你的身体就很容易出疹，就吃一块鱼肉，那个蛋白质分解不全，平时我们吃下去的一块鱼肉里面的所有蛋白质都会被酵素分解成很多很多的氨基酸，然后如果有某一个蛋白质两个氨基酸粘在一起没有被分开，这个东西也是很小的个体哦，它也会进入到血液哦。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的这些东西进入到身体以后，它就会形成我们身体无法适应的一种物质，我们叫异体蛋白，这种东西就会导致过敏。蛇咬人会死人，对不对？你把蛇毒，如果我们整个口腔消化系统没有溃疡没有伤口的，就第一个多喝水，第二个蔬菜水果膳食纤维的量一定要加足够，然后保证你每天3次的大号，一早上一次，下午一次，晚上睡觉前一次，培养这个习惯，让你的便便通过那些毒素通过大小便排出来，不要在皮肤里面跑出来，这样你的疹子就会减少，好不好？好。那么就是还有没有必要就是再加添其他的那个
维他命或者是你可以多吃一些维 C， 维 C 啊，多吃一些维 C， 维 C 可以中和那些毒素，或者是帮助你去对抗那些过敏的东西。那么那些刚才说到的那个益生菌呢？益生菌有帮助。